Hello， 早上好，朋友们。吃过早餐，我们就要进考场啦。有朋友说要喝旺仔哦，今天一定是旺旺旺，一定过，一定过。耶，哈哈，终于过了，朋友们。倒车入库全部是满分。第一次，如果我就是考 C2， 应该也第一次来就过了。哎呀，现在想想，其实真的只要记住教练说的点，慢慢的，不要紧张，就真的一切 OK。谢谢朋友们支持啊，你们的加油才是我的动力。科目三也要大家来加油了。今天我们教练就先回去了，然后我留下来跟我们的板栗供应商这个美女姐姐，美女小姐姐应该是妹妹了，应该啊，一起来看一下他们仓库的板栗，然后我们吃点自助餐，我尝一下别人家的凉菜，反正都要多尝一尝别人的才知道改进我们的嘛。嗯，尝一下别人家的萝卜脆不脆的，也就这样，现在都没有很脆的了。中午一定要吃好吃饱啊，朋友们。我们吃完饭了，到冰库这边来看一下。老板娘说有那种冰板栗，板栗仁，我来尝一下味道，看一下能不能上这个产品，或者是在店子里卖，或者是回去开个小黄车。他说生产许可证什么证都有，只要看一下能不能试卖吧。冰板栗很好吃哦。哎，我就是也有人问，真的，我店里面也有人问这种板栗。你像这个冰板栗啊，它刚刚拿出来，要放个一分钟，化一化，然后再放在嘴里面含10秒钟，它的口感是最佳的。哦，它的就是炒过的是吧？它是经过一条流水线做出来的。哦，锁鲜冰板栗，把它的板栗香味、糯味全部都锁在里面了。啊，对，非常好吃。嗯，就是说。像吃在吃栗子冰淇淋一样的口感，非常好。真的。哎，你笑真的很好剥啊、哦。非常好，又好吃又好剥。含10分钟啊？哎，含10秒钟啊？你再含10秒钟，它的口感是更加的，就和那个冰淇淋口感一样，慕斯口感。你吃过慕斯蛋糕吗？就是那个口感。非常好，可以试一下。又香甜，又可口，冰爽可口。哎。真的哦，真的吧？嗯，朋友们，现在这个板栗有一点化了，真的特别好吃。它是冰过的嘛，然后就是夏天就感觉吃这个比那个吃刚炒出来那种，就好像火气没那么大啊。对。嗯。那么清爽又可口的。然后，美女小姐姐说，厂家有那种已经带 logo 的那种小冰柜，我看一下，我红薯不是已经撤了吗？就是烤红薯那个缸子已经撤了，如果那里可以放的话，我就带一台这个小冰柜回去试卖一下这个冰板栗了。而且他说可以走线上发货，我回去再去好好问一下丫头哥他们怎么开通小黄车，让朋友们也尝一尝这个现炒的这种冰板栗啊，就是现成加工出来之后马上就速冻的，锁住板栗的那种营养，原汁原味，而且呢零添加啊。朋友们，你们感不感兴趣，想不想要？我们又来看老板娘的这个新鲜板栗的仓库这里，她说现在也就100多袋这个新鲜板栗了啊。对，如果卖完了就都全部卖冰板栗去了。对对对，要等下半年再吃新鲜板栗了啊。哦，好嘞。那我真的就计划做试做一下这个冰板栗。对，冰板栗夏季很好销的，它是夏季爆品。好，哎，反正来看也要尝试嘛，多尝试你晓得哪个品好卖是吧？你那个板栗仁呢？你说的那个板栗仁到时候也可以卖啊，它是开袋即食的小包装小零食，你像追剧啊，或者是出门带外啊，都可以装在包里，很方便的。好的好的，那我到时候试一下，看一下，反正都多走走是吧，朋友们，了解一下这些大老板怎么做生意的。没有以后我就想我那个甜筒爸爸也搞个怎么样大一点的冻库给他做起来。加油，咱们一起加油。对啊，你看他这么漂亮，我说他自己直播带货都可以啊。对，
没有，我是现在你们看它有多高，你们看。哎，没有没有好高，是这样，没有好高，没有好高。啊、哦，比我高一点，那你到一米七了。点点我一米六六，又漂亮，还又瘦，这个身材。哎呦，前凸后翘，我不拍你了，加油，我也要回去加油。朋友们，我和板栗供应商那个美女小姐姐，聊了一下午，然后我想说回家去了。又有个粉丝朋友，他又一定要跟我见个面。现在我和他会合了，也让他带我去逛一下。在怀化呢，也有几个朋友，但是也懒得去麻烦大家。现在就麻烦这个小姐姐啦。是啊，谢谢啊。这叫什么麻烦呢？是就出来放松一下下吧，就今天放松一个晚上啊。哎，是的，要经常出来玩下了啦。好、哦、好的。下次你就别看房，只到我们家去，这跟离我们家好近的。哦，我好。这位怀化的美女带我逛街，我还是来看一下运动装。今天我看一下朋友们，我选的这个装嫩的，这样装嫩的这个，管它，自己喜欢就好。不就买单嘛，是这样，现在跟到也是去的。对，我们逛了一下街，然后在这边来吃一点便饭，试一下这个萝卜。这萝卜是这边的老板送的，嗯，口感就这个口感，现在。现在萝卜都是很脆的。对对对，那也只能这样。这冬天的时候吃好吃点。嗯。不过它这个味道做的还可以哦，酸。酸甜，然后有点辣，嗯。哎，那应该放的辣椒点，辣椒点。嗯。酸。可以啊。我回去也这样做试试看，酸甜辣的味道啊。以前我们做的是有，但是现在就是店子里面不好摆嘛。我真的我是想搞一个冰柜卖凉拌菜的，我，但是现在生意这么淡，我又没有心情了。但是你像你开这个店子叫什么品质的也好，你能上脸。因为现在甜筒粑粑不做了，都有点精力去弄这个垫子了不？其实像这个酸的不吃的人偏多的，嗯，多吃的比较多。对，现在一年四季都吃的。我们就点一个叫瓦香鸡，然后呢还有一个雷辣椒皮蛋，啊，我们就皮蛋，对，我们就开吃了啊，朋友们，简简单单的。广州必点的菜，是的，还是以前那个炭火烧出来就挺好吃的了。对。这个看着颜色不像是炭火烧的啊，这个雷辣椒皮蛋我们湖南人很喜欢吃，我尝一下。嗯，是，这个没有那个烧的味道，可能是。没事，反正都尝一下，我们回去再小的做嘛。嗯，下回你到东道来玩啊。好的好的，快吃吧，这个鸡肉也尝一下。嗯，这个鸡肉也是那种。嫩嫩的那种，有点那种感觉。我在这里看到好漂亮，这种小公主的裙啊，就是国风的。我想给婉儿买一件呢、啊，她有一件粉色的，我也买一件这种嫩绿的。嗯，至于朋友们，真的不能看小孩子的东西，这种小裙子也好漂亮啊。我也想着给，姑妈的那两个女儿也一人带一件，这种小白裙，还这种的。国风的，国风的啊，哎，这个白的真的，白色的我觉得好飘好鲜的那种感觉哦。嗯。要不然就一人带一件这种白色的，可以吧？可以。好看吗？好。朋友一定要我试一款这个淑女装，他说要给我买单了，朋友们。哎呦，我就觉得我没有机会穿，也比较显腰吧。怎么样啊？你看，更加仙女样啊、哦，这个更加清爽一下啊、哦。你觉得？你喜欢这个吗？我觉得可以啊、哦。我就怕我没机会穿。我觉得可以，可以。哎，真的，这样可以。啊？那可以。在哪儿穿？还可以吗？这个颜色，比较清爽吧。这个显得腿好小啊。啊、哦，再看前面，看前面，嗯，前面还是挺好看的，确实，算可以的。我就是看这个，我就怕没机会穿嘛。看你本人啊，是可以的。是看前面可以，真的是。那这
款式也适合你哦，这个风格是比较适合你的这一家，喜欢吗李姐？喜不喜欢？我觉得好看是好看，就是没有机会穿。所以讲你以后要多尝试穿这种衣服哦，多穿点这种粉粉嫩嫩的衣服也好看哦。这个老板娘很会搭，我觉得。对啊，美女也挺会搭配的。全身怎么样？全身可以，来这样子。哎呦，职业装一样的。对。这个有点女人味，这件女人味十足了。回家去的你都不认识了。到时候这个也比较好看哦。粉丝朋友们，看一下娜姐这套怎么样？比较女人味吧？啊，娜姐觉得怎么样？没那么好看怎么办呢、啊？啊、选择困难症难道是吧？啊，好了，啊、就好了、啊。好，姐慢走啊，拍拍好相机再来。哎呀，我不买了这么多。我跟你讲，你下次有新货，你告诉我，我来给你打版。我要是瘦了十斤，你觉得你的衣服爆款？好，你要送一套给我。我们逛街回来了，刚才那个小姐姐也真的是太好了，我买什么东西她都要抢着付款。嗯，还好后面我那个衣服几套她都说好看，我就选了一套，我说不行不买那么多，还好我抢着付了。真的很不好意思，又麻烦了她，然后呢又什么拿到付款，真的不好这样子。嗯，我回去又给他寄一点我做的好吃的东西吧，只有这样了。我转账给他，他都不要。然后呢，偷偷的又还说给泽泽他们买了蛋糕，买了这些小点心，要我明天早上带回去。真的太好了。嗯，我买的那些给孩子们买的，还给依婷也买了两件衣服。嗯，给泽泽晚上他们都买了的嘛。就东西比较多，他说你都拿给我，我明天早上给你寄回去。你说这姐姐真的太好了，让我就觉得欠人情了。下次邀请她到我们通道去，也要好好招待她才行。今天我真的是逛了一天了，感谢，真的感谢所有粉丝朋友们对娜姐都这么好。本来我想玩一下就回去的，跟她见一面我就搭晚上的那个顺风车回去的，就是有那种专门接客的，晚上接客那种车嘛。现在晚了，只好又在这里住一个晚上，明天一早再回去。今天晚上又可以单独一个人好好的休息了。在家里真的琐琐碎碎的事太多了，做完饭还要洗，还要忙这忙那的。今天晚上真的又是非常自由的，那我就好好休息了啊。感谢所有朋友们啊，再见，明天见了啊，拜拜。